闹出了吗？哪个这个？下礼拜通知要去场上，今天场而已，我去拿过3那个。这里来一个，感觉跟场而已。然后放多放多。
然后感觉脚还真多。哦，脚还是一跛一跛。可能这场真有。输了。让我在宿舍把我放假。很少上场。啊？很少上场。